老板，来微信了。为了提升电脑的使用效率和舒适度，我们寻找并体验了一些软件，希望能找到一些有用的、好用的分享给你。因为我每天都要高强度打字写稿，还有和同事沟通嘛，所以说呢，输入法是优先考虑的。而输入法又不止电脑端能用，所以说本期的主角微信输入法，我们将分成手机端和电脑端两个部分来讲。前面我们看到的就是微信输入法手机端自带的优化表达功能。大家觉得这个优化效果怎么样呢？好吧，不怎么样。但是抛开这个有点莫名其妙的功能不谈，微信输入法其实还不错，它能提高一些情景的效率，帮我们节省一些时间。它也有些奇妙的设计，可能会让你觉得眼前一亮。本期视频我们就来详细说说微信输入法有哪些花了心思的设计和小功能，我们又如何用它们提升效率。因为不是恰饭啊，所以说我们说的都是真实体验和感受。希望能给你足够的信息，帮你更好的权衡利弊，再决定一下要不要试用。OK， 让我们开始吧。先把开头的优化表达说完。在我们用微信输入法打某些词的时候，它会提供一些可参考的替换。比如说，我们打呵呵，就会看到这里有个像烟花一样的图案，轻轻点一下，就能获得一些近义的语句来适配不同的语境。但并不是所有的词都能触发这个功能啊。我们使用了3周，发现能触发的安全词有这些。受限于时间和习惯，肯定总结的不够全面啊！欢迎大家在弹幕里面帮我们补充一下。这个功能可不可以优化表达呢？我不好评价，但不谨慎使用可能会被优化掉好友位。微信输入法最早吸引我的其实是它的跨设备粘贴功能。比如说我在 B 站评论区复制一段话，拿起手机就可以直接发给同事。同时还支持大爆炸分词功能，方便选择内容。这个功能延迟很低，哪怕是3000字的文稿也可以做到无感粘贴。不止文字啊，图片也可以，就像这样。而且这个功能不需要我们登录账号，只要把想用的设备配对就好了。这里呢还是很自由的， iOS、安卓、Windows、Mac 都可以。怎么样，还是很提升效率的吧？当然，作为一款输入法，词库肯定是很重要的环节啊。这方面微信输入法也算比较好用。比如我打著名的 B 站 UP 主比巴评测试，它就会在第二个位置，属于既有网络词库又给你自己造词的空间。再试试某个二流媒体呢，晦气。同样能提升效率的还有手写找字功能。比如这个字我一时想不起来读音了，打了龟在选词框里却找不到，就可以点这个手写找字，然后写出来，微信输入法就会细心的帮我们把它的读音标出来。我操，不是龟，是圆。有的朋友可能会说，手写就手写，加了拼音还是手写，哪里提升效率了？哎，这个功能的好处就是，我们写完了这个圆字，还是拼音输入，省去了切换手写键盘再切回来的步骤。然后细心的朋友可能会发现啊，这里有一个带灯泡的圆，我们点一下就能看到关于圆的百科了。这就是微信输入法的下一个功能，链接。链接这个词是我给这个功能取的名字，这个功能只有在手机微信上才能触发。并且类似优化表达，同样是有触发词机制的。比如我们输入魔法药水，它会生成音乐链接。我们输入斗破苍穹，它会生成电子书和音乐链接。我们输入比巴评测试，它会生成视频号和公众号链接。我们输入刘慈欣，它会生成书的链接。每本书还有推荐值啊，就比如三体就是神作。如果我们输入天蚕土豆，同时就能看到好评如潮、脍炙人口、不值一读和烂书一本。看到这儿大家应该都明白了，链接联动的都是腾讯自家的东西。公众号和视频号我就不多说了，音乐是 QQ 音乐，百科是搜狗百科，而电子书则是微信读书。据说做微信输入法的团队不是微信的团队，而是微信读书的团队，所以特别简洁好用啊。对于这条信息的来源和真实性，我们比巴不知道、不清楚、不确定、不在意、不查证、不负责，但是看起来好像有点可能啊。那么你觉得这个链接功能有用吗？同样是找字，如果是我们能够确定读音和样子，但是不常用的字，微信输入法还有手笔画找字功能，就像这样。那如果我们在打字的时候想要带上注音也是可以的，只要在输入框中选择我们想要注音的部分就可以了，比如这样，或者这样，甚至是这样。
注音以上，如果我们想打外文，可以用这个编写编译。目前支持中译英、中译日和中译韩。我们以中译日为例，直接输入想要表达的汉语，微信输入法就会帮我们生成对应的日语，改动反馈也比较流畅。会日语的朋友们也可以帮我看一下它的翻译是个什么水平。而当我们打了一段字，但是情况有变，想要删除的时候，不需要按住删除等它一个一个删完，只需要按住删除上滑即可清空输入框。而如果删完后悔了，别急，按住删除下滑即可恢复，省去了重新打的麻烦。究竟是作风啊。除此之外，在节约空间方面，微信输入法似乎也有自己的理解啊。比如说我们打了很多哈字或者啊字，它就会折叠成这样的一个计数模式，但是它自己占手机的空间却是这样，就让我想起了一些被微信支配的恐惧啊。然后让我们进入到电脑端，电脑端的微信输入法没有那么多花里胡哨的功能，除了跟手机端的剪贴板联动以外，它的词库以及常用词也是同步的，也是无需登录，只要配对就行了，但是偶尔会出现不匹配的割裂感。我以前用的是微软输入法，所以说以下是和微软输入法的一些对比。同样是简洁无广告的选词框，当我们想要的词在第一排没有的时候，通常都会按加号键，对吧？这个时候微信输入法会出现多几排的选词，效率上是要高于微软输入法的。这个功能呢，还可以通过方向键实现，比如我用微软输入法按下键就会跳转到下一个词，而微信输入法则会展开下一页，然后上下左右按直觉操作即可。而且微信输入法虽然也会造词，但不像微软造的那么天马行空啊，可用性要更强一些。此外，微信输入法还有一个宣传的卖点，那就是一句话可以打得很长，这是什么意思呢？比如我按住 J 键，微软输入法最多能有19个 J， 而微信输入法能有51个。官方说这样能够提升打字效率，我觉得比较见仁见智了。怎么说呢？我的输入习惯就算是一句不长的话，我也可能会分成几小段来打，不然改起来很麻烦嘛。所以其实用不太到这个功能，手机端就更不用说了，就这么小一个联想框，打长段话的体验无疑是不太好的，所以我们前面也没有提。当然这也算是做出了差异化了，用不着也不影响，而如果你喜欢，那它也能满足你。我要说一个我比较讨厌它的地方，就是我打左括号，它偏要把左右都给我打出来，这让我很不适应，因为我以前用微软输入法的时候就不是这样的。同样的情况还有这个括号还有引号，如果你能做统一了那也行，算是我来适应你，但是大括号又不一样，打左边就出一个，那就很难受啊。好了，以上就是我们三周以来对微信输入法的体验感悟了，这里我们总结了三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总的来说，微信输入法算是一个用起来比较舒服的软件，对效率的提升也有一定帮助，尤其是跨设备粘贴还是挺方便的。如果你有相关需求或者想换一个输入法尝尝鲜，那我觉得是可以的。不过输入法很讲究使用习惯啊，个人词库的积累也需要时间，换输入法可能就意味着要重新开始，大家自己权衡吧。那不出意外的话，这个系列我们后续还会跟进，如果你觉得有点用或者有点意思的话，可以一键三连支持下我们，这对我们非常重要，谢谢你。时间和阅历的限制，我们能提到的软件数量有限，如果你有好用的宝藏软件，也可以在弹幕或者评论区分享出来，让我们长长见识，说不定会做一期专题呢。好的，各位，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这里是比巴评测试，我是猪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